末日降临，所有人手臂上都出现了一个倒计时，一旦时间归零，就会立马领盒饭。而我却意外重生到了末世来临的前十天，并继承了20亿遗产，用来囤物资和打造末日生存堡垒，以抵抗各种天灾和变异物种。白少，你终于醒了。你是苏小吗？我现在在哪？白少，你是不是昨天晚上喝多了？咱们在飞机上啊，正在前往海城市啊。我连忙看向椭圆形的窗户外，皎洁的月光照亮了厚厚的云层，这正是自己末世前最后一次在飞机上和苏小打架的场景。我连忙拿出自己的手机，现在是2032年6月21日，我居然重生回到了末世来临的前十天。我立马抬起左臂仔细一瞧，什么都没有。我清楚地记得，上一世当末日来临的瞬间，所有人的左臂都会出现一排数字，数字就代表人体所剩的能量，只不过是倒计时，但这些能量是可以交易的，只要两人左手相握，就可以用意念向对方输出你想交易的数值，能量一旦清零，就会立刻领盒饭。白少，我还要飞回去，我就不陪你了，回到家后记得联系我啊。既然自己重活一世，从现在就要开始囤物资和打造别墅来应对接下来的极端天气和丧尸病毒，直接在末日里躺赢所有人。不过可惜的是没有那么大的仓库。想到这里，我尝试唤醒自己上一世的空间异能，惊喜地发现自己的空间异能竟然也随着自己重生了。这样一来，囤货的仓库问题就解决了。第二天我就找来了装修队和设计师。您好白总，我叫妖姬，海城艺术学院设计专业的，您可以说说您的改造想法。首先我需要一个独立的供暖系统，虽然现在是夏季，但是十天后超级寒流就会来袭，一夜之间气温降到-50°C，大部分人都会被活活冻死在外头。其次就是改造独立的供电系统，因为在末世断电后就再也没有恢复供电，还有这围墙也得加高，还要缠上铁丝网，并且还需要通上高压电，游泳池给我改造成蓄水池，大门也得换，要加厚的防撞的，所有窗户也要换成防弹玻璃。白总，你这是要打造末日庇护所吗？你叫我白哥就行，我一见你就感觉有一种一见如故的感觉，说不定上辈子咱们就认识，就按照我的想法打造吧，钱不是问题，不过我要求一周之内要改造好。没问题。随后我开着超跑来到了海城市最大的仓储基地，这里足足有上百座仓库和冷库，我租了5个仓库5个冷库，分别用来储存生活用品和蔬菜肉类食品。其实租仓库和冷库只是为了掩人耳目而已，总不能在众目睽睽之下把这些物资收进空间中吧。王总啊，给我送100吨新鲜蔬菜，200吨鸡肉，300吨牛肉，400吨羊肉，500吨猪肉。张姨啊，给我送10000吨大米和面粉，再给我送100万的调料，麻烦尽快。李叔啊，给我送100吨水果，是的，我现在就要，钱不是问题。随后我又订购了各种海鲜，像澳洲大龙虾、帝王蟹、鲍鱼等等。我又向全市加油站订购了500吨柴油、2000吨汽油，最后一合计，光今天就花了12亿。不过这点物资还不够，晚上又在网上购买了各种酒类、桶装水、饮料、零食、厨具、打火机、手电筒、对讲机、望远镜、便携式太阳能发电板、便携式柴油汽油发电机、急救包、自带万部电影的投影仪等，又买了卫生巾、各类洗化用品、四季衣服、鞋袜、内衣、黑丝袜、肉丝袜，总归提前备点女性用品肯定没错。买完这些，我又开始买防卫器械、防刺服、防爆盾、军刀、唐刀等，但这些东西只能在前期的时候用用，到了后期幸存者的异能成长起来后，这些防具和武器对他们来说就是挠痒痒。等所有物品都买完后，已经到了午夜，这一下子又花费了1亿。就在我准备休息的时候，突然收到了海天盛宴的活动邀请。海天盛宴是一个集住宿、餐饮、娱乐以及拍卖于一体的会所，平时会拍卖一些市面上稀有的物品，而这一届海天盛宴竟然以末日为题材，打造了许多高端户外野营产品，像什么越野房车、豪华游艇、流浪舱，甚至小型飞机，应有尽有。刚好我还差一辆合适的末世代步工具，越野房车当然是最合适不过了，还有游艇，最好也要弄一艘。上一世末世中期的大洪水，
几乎淹没了所有陆地，而幸存者们只能靠木筏搭建漂浮平台生存，条件极其简陋。自己要是能弄到一艘豪华游艇，那岂不是要过上了皇帝般的生活了？末世降临，所有人类都得到一年的时间能量，能量耗尽就会死亡，并且还要遭受丧尸病毒和寒流等各种天灾的暴锤。而我意外重生到了末世来临的前十天，前世的空间异能也随之而来。于是我开始疯狂的囤积物资，并打造末日庇护所，并在拍卖会上拍到了一台爆改重卡以及一艘末日游艇。此时距离末日爆发还剩一天的时间，末日庇护所也已经建造完成。白总，这是保温房，大型柴油发电机组就安在了这里，别墅外墙又重新做了一遍保温，就是零下100度也不怕。这顶楼铺满了太阳能板，可以作为发电的第二选择。别墅所有的门窗全部换成了保温隔音且防弹的，只要不是用炮轰，那没有人可以强行进到别墅里面来。负二层建造了一个大型的煤炭锅炉房，每个房间和角落都加装了暖气片。别墅的围墙也都加高加厚了，并安装了铁丝网通上了高压电，大门也换成了厚重的钢门。太好了，这样一来，末世来临后至少初期已经没任何后顾之忧了。什么末世来临？白总你是真可爱。没什么，改得很不错，晚上我请你去海角饭店吃饭吧。白少，这仓库里面全都是空的。可恶啊，这家伙肯定把物资都转移了，真不知道这家伙脑子是不是被驴踢了，囤那么多物资。我们查到他这几天和海城艺术学院的一名叫妖姬的女大学生走得很近，有可能是情侣关系。巧了，我原先玩过的一个学生妹正好也是他学校的。小白，你等着，今晚我让你尝尝被人夺走心爱东西的滋味。眼前的人正是我的同父异母的弟弟，前世就是他以及我的后妈张丽侵吞了我的遗产，末日降临后还把我赶出了家门，导致我差点被寒流冻死。白少爷，感谢你今天晚上的款待，我很开心。我偷偷从空间内拿出了一套物资应急包递给了妖姬，这是我打包的物资应急包，里面有羽绒服、睡袋、防刺服、军刀、手电筒等，给你一份吧，这些东西一定要放在身边，等过了夜里12点后，你想怎么处理就怎么处理。当把妖姬送回学校后，我又折回了海角饭店。月姐，你们楼上有几间包厢？20间，咋了？你给我整20桌菜，要你最拿手的，现在就做，很快所有菜都已经做好了。月姐，让所有人都下去吧，没我招呼，谁也别让上来。等所有人下楼后，我把菜直接连桌子都收进了异能空间之中，末世以后想再吃上这一口就难了，所以得提前备点。我的空间仓库具有保鲜功能，就算放里面10年拿出来还和刚做好的一样。随后我开着超跑来到了海天盛宴，准备将我拍到的重卡和游艇偷偷带走。白公子，您怎么这个点来了？明天就要付清尾款了，我今晚先过来看看，我想一个人在这待会儿，你们都忙你们的去吧，一会儿我一个人走就行。等工作人员走远后，我将游艇重卡都收进了异能空间之中。由于游艇太大，耗费了不少精神，正当我准备离开的时候，电话突然响了起来。小白，如果不想你女朋友妖姬被人糟蹋的话，赶紧来紫金山别墅。可恶啊，既然你自己送上门来了，倒是省得我再去找你了。里面谈。妈的，当然里面谈，你看这外边让你整的跟个避难所似的，你是要玩末日求生吗？放了他，我跟他没啥关系，拿他要挟我没用。既然你和他没关系，那就更好办了，这么清纯靓丽的姑娘我也心动了，正好今晚我享受享受，你不会介意吧？说着他就要伸手去扯妖姬的衣服。我的腿。小白，你居然敢开枪打我儿子，你死定了，我要让你牢底坐穿。话音未落，突然所有人的脑袋都感到了一阵刺痛。午夜12点，末日降临了。我看了看自己的左手臂，那里显示着00年364天20:59:50。看到你们左手臂上的时间了没？如果不想我开枪，就按我说的做，用意念传输，把这些时间输送给我，你自己只留10分钟就好。还有你们，如果不想死的话，都按刚才我说的做，快点。好好好，你别冲动小白，我们照做就是了。众人虽然心里担心这时间传过去会对自己有影响，但是还是把时间都传输给我了，你们可以滚了。末
末日降临，所有人手臂上都出现了一个倒计时，一旦时间归零，就会立马领盒饭。我则在第一时间就吸收了11个人的时间能量，直接成为世界上最长寿的人。好了，没事了，是我连累你了。白总，那个倒计时是怎么回事？你怎么好像提前就知道？这个我一时半会儿也给你说不清楚，但是你只要记住一点，千万不要让时间清零，因为一旦时间清零就会死亡。这么说的话，那刚才那些人就只剩了不到10分钟的时间，那岂不是马上就要领盒饭了？白总，时间不早了，我看我还是回去吧。你走不了了。现在外面的温度估计已经降到-50度了，你出去会冻死的。白总，你在开什么玩笑？现在可是夏天，怎么可能会-50度呢？看到没？妈，我好冷啊，还有这手臂上的时间就剩10秒了，我怎么有种不好的预感？儿子，你怎么了？儿子，快给我开快点。随后车内所有声音都戛然而止，汽车直接失控冲出了路口，掉落到了山下。白总，你怎么好像提前就知道这一切呢？我说我做了一个梦，你信吗？而且在梦里，这还只是个开始，寒流过后，全世界会有一半的人冻死饿死，这期间还会有地震、雪灾，死去的人会变成丧尸，动物也会发生异变。再后来，天气变暖，暴雨、台风、海啸、洪水轮番袭来，整个陆地都会被水淹没。我平静地讲述着，妖姬不可思议地张大了嘴巴。这也太扯了吧！你以为这就完了？后面天气会越来越热，水会被慢慢蒸发，火山喷发，人会慢慢地被烤死、渴死，最终灭亡。这也太惨了吧！要真是这样，活着还有什么意义？我能不能给我哥哥打个电话？我担心他。当然可以。您好，您拨叫的用户暂时无。怎么办？怎么办？我哥哥是不是出什么事了？这几天你就老老实实的在这待着，等寒流过去，我们再一起出去找你哥。也只能先这样了。这一夜对于全世界的人来说，都是一个不眠之夜。寒流袭来，让本来就慌忙的大都市变得更加混乱不堪。所有在外游荡的人，除了能找到合适避难所的，其他人基本都被活活冻死了。所有的求救电话都被打爆，但是没有用。慢慢的，这座城市变得越来越安静，直到悄无声息。而我和妖姬在别墅内却开启了烛光晚餐。刚才在想什么呢？没想啥，就是感觉自己挺幸运的。外面那么冷，而我却因祸得福，不用在冰冷的夜里受冻挨饿。那就别愣着了，多吃点。感谢白总的热情款待。哎，以后就别叫我白总了好不好？听着怪生分的。那叫什么？叫小白哥哥吧，怎么样？好，反正你也比我大。那我叫你什么？妖姬妹妹吗？听着怪怪的，你就叫我妖姬吧。好的，妖姬。随后我为了提高妖姬在末世以后的作战能力，提前对她进行了长达一夜的秘密特训。很快10天的寒流过去了，我和妖姬就驾驶着征服者重卡在末日后第一次出了门。一路上并没什么车和活人，目前有2件事需要去做，一个是帮妖姬找一下他哥哥，另一个就是去海角饭店看看5月是否在店里。当然就算在店里，如果运气不好，他也有可能已经变成了一具冰冷的尸体。不过我想碰碰运气。你好，你们是来救援的吗？不是。那你们有水吗？我孩子实在是渴得不行了。有，但不是免费的，你得拿东西换。家里实在没有能换的东西啊，手机也没电了，没法转钱。不用东西也不用钱，用你手臂上的时间换。你一个月工资多少钱？3000。那像这种情况，你愿意花多少钱买下这半桶水？我可以拿出2000。那也就是20天的工资。那好，你把手臂上的时间传输给我们20天，这半桶水就是你的了。好。在我的指导下，女人很快就将20天的时间能量传输给了妖姬，她也心满意足地得到了半桶水。那个，能告诉我这时间到底代表什么吗？代表生命，你只要记住，别让它变成零就可以了，否则你会死。你是不是想说为什么不无偿地帮帮他们？明明对我们来说只是举手之劳。你要记住，这个世界没有免费的午餐，想要得到需要的东西就得付出应有的代价。要想好好活下去，我们就必须要变得强大，而变强大的唯一方法就是获得更多的时间能量。播一条最新消息，各地发生的暴乱事件，
已经证实是一种丧尸病毒，请幸存者在家锁好门窗，千万不要外出。看到没，这个是丧尸体内的晶核，晶核里面蕴藏着时间能量，而且可以为我们所用，以后猎杀丧尸将会成为我们获取时间能量的主要来源之一，时间能量也会成为一种变相的流通货币，而且时间能量越高，你的体质相对也会变得更强。那我们是靠累积时间进化的吗？可以这么说吧，如果把人体质等级按时间能量做个划分的话，零至九年就是一级，十至九十九年就是二级，一百至九百九十九年就是三级，一千至九千九百九十九年就是四级，以此类推，最高级是九级，一亿至九亿年。而且所有人类都会觉醒一种异能，只是有早有晚而已。妖姬，你觉醒的则是读心术，月姐你的则是雷电异能，而我的则是空间异能，异能五花八门，各式各样的都有，但大体上可分为武力系、法术系和一些特殊异能，而且异能是可以升级的，但是需要用到的是动物异变体内的晶体。走吧，我们去清扫别墅区的丧尸吧。第一栋别墅共发现了四个丧尸，两个老的，两个小的，丧尸身上都没有伤口，看来在病毒爆发前就已经死了。看着扑了过来的两只丧尸，我轻轻松松一个闪避，然后手起刀落，斩碎了他们的脑袋。杀丧尸要注意，一定要打头部，否则你就是把它砍成两截，它一样可以咬你一口。那两只小的交给你们两个了。随后他们二人也学着我，对准了丧尸的头部插了过去，并成功获取了两个时间晶体。走，下一栋。就这样依葫芦画瓢，到中午时我们总共清理了十栋别墅，击杀了大概五十只丧尸，并成功获取了五十个晶核，妖姬十个，月姐十个，我三十个。在我们吸收完晶体以后，我成功达到了四十五年的时间，他们二人也获得了十年的时间。对了，你们看到这些被吸收完能量的晶体没？这个其实是可以再次利用的，它就像个储存卡一样，你也可以把时间能量再传输进去，这就是末世后的货币。哪里来的狗叫？不好，是丧尸犬。这么多丧尸犬要是同时发起进攻，我是能自保，妖姬和五月可怎么办？突然丧尸犬像是看到了主人般，疯狂朝着我们扑了过来，我急忙从空间内拿出来一个防爆盾抵住了扑过来的丧尸狗。月姐，快释放雷电异能。正在我们进退两难的时候，突然传来一阵悦耳的乐器声，本来无比暴躁的狗群突然像是着了魔般调转狗头，齐齐向乐器声的来源跑去。我抬眼望去，正是旁边一栋别墅二楼的窗户里发出的声音，而那里此时正站着一位吹箫的女子。快跑，我只能迷惑他们一小会儿。多谢，今天实在是太过凶险，要不是有那位吹箫女子出手相助，后果不堪设想，看来以后还是不能大意，必须要加强防护，还要快速提升实力才行。明天我们去一趟那女子的别墅，如果可以的话，我想把那女子拉入伙。次日清晨，你好，有人吗？谁？你好，我们是昨天被丧尸狗围攻的人，今天特地过来感谢你的。妖姬，景如，你们认识吗？给你们介绍一下，这是我的大学室友，也是我的好朋友景如。这两位是？他是小白，是我男朋友。这位是海角饭店的老板五月姐。景如妹子，感谢你昨天的帮助，你有什么要求尽管提。本来帮你们我是不该要啥回报的，可是我实在太饿了，我已经好几天没吃东西了，你们能不能给我点吃的？我不要多，几个馒头几包方便面都行。三人听到后大眼瞪小眼，他这需求也太低了吧。景如妹子，馒头方便面有什么好吃的？走，我带你回家吃山珍海味，随便吃，吃到吐为止。啊，你们吃的很多吗？多，绝对够你吃的。走进别墅里，景如更是震惊到目瞪口呆，有暖气，有电，有水，一切就跟灾难来临之前一样，对于他来说这里简直就是人间天堂。随后我从异能空间中直接将上次在海角饭店囤的菜拿了出来。我的天，能吃到这些菜就算死了也没有什么遗憾了。来吧，这都是为你准备的，以后跟着你白哥混，保你吃香的喝辣的。末日来临，重生后我斥资五亿打造了一个超级庇护所，在庇护所四周安装了坚不可摧的护栏，并通上了高压电，然后囤积了几十年的食物。此时外面的人在寒流中被丧尸追着跑，
而我却带了三个美女躲在别墅里吃火锅，享受生活。小白哥哥，景如的异能是吹箫吗？应该是精神系的一种异能，这种异能能影响丧尸以及异变动物的行动。有这异能，吹什么应该都一样。咱们别墅区大概还有十栋楼还没有清理，明天我们要把别墅区全部清理干净。这个紫金山别墅区地势优越，易守难攻，以后这个别墅区就是咱们的根据地了。后期我们要大量招贤内士，组建我们自己的团队。第二天，在我的悉心指导下，景如很快就克服了心理障碍，并成功击杀了一只丧尸。为了更快地磨练他们，我给他们一人安排了三栋别墅独自清理，很快中午时就已经清理完毕了。最后，别墅区大门口还有十几只丧尸在那徘徊，试试将他们全部吸引过来。景如使用异能吹响箫曲，果然那些丧尸就像是听见了召唤一样，纷纷向我们这边靠拢。但是这些丧尸都很安静，并没有要过来扑咬的样子，简直就是送人头的。我直接快速出手解决了眼前的丧尸，并成功获得了15个丧尸晶核。而此时却有几只眼睛在暗处偷偷注视着我们。队长，有美女，长得真俊，跟电视上的明星一样，身材肯定也差不了。看他们身边就一个男的，长得跟个小白脸似的。队长，要不我们上去把他做了，把那三个女的留给咱们享用。对呀老大，我这么到现在还是个老光棍啊，能睡个这样的娘们，我死了也值了。走，你刚才从这怪物身上拿了什么？交出来，我可以饶你们一命。队长，他们手里有刀。怕个毛，装饰品而已，估计连刃都没开。瞧你们一个个的怂样。你们说的是这个吗？什么玩意，不能吃不能用的，我明明看到你们捡起的是一包火腿肠，你少拿这个糊弄我。你去搜搜他们的身，看看是不是他们藏起来了。还真有不要命的，敢敲诈老子。眼看着其中一个保安色眯眯的朝着妖姬他们走去，我直接一个手起刀落。这一幕顿时把所有人都吓懵了，景如惊讶的捂住了嘴巴，就连见过我出手的妖姬和五月都不由得一呆，毕竟杀丧尸和杀真人那不是一个概念。到你了。大爷，我错了，求求你饶我一条狗命。这三个女人都是极品，我先假装求饶，然后偷偷再将这个小白脸干掉，到时候这三个女人都是我的了。小白哥哥，我听到他的心声了，他没安好心。紧接着我又是一刀直接砍了保安队长的脑袋。你们要记住，如果别人对你们产生了敌意，你们要做的就是在对方出手前杀了对方，千万不要心慈手软，要不然死的很有可能就是你们。饶命啊，我们错了。月姐，咱们目前有多少晶核？我们目前共有520个晶核。我有个提议，我觉得这些晶体你还是自己吸收了吧，总不能每次都分给我们。我感觉有这20多年的时间能量，对付那些丧尸已经绰绰有余了。但是你作为我们主心骨，更应该快速地提高自己的实力。你不是说时间能量达到1000年以上，体质又会是一个质的飞跃吗？我建议等你时间能量达到1000年以上后，再将多余的晶体分给我们就可以了，你觉得呢？的确，时间能量突破1000年以上的话，体质会有一个大的跨越，一般的冷兵器都不会再对肉体造成伤害。到那时，除非遇到高阶的变异体和时间能量更高的人，才会对我造成威胁。是啊，小白哥哥，我们还都要依靠你呢。好吧。随后我将这520颗晶体全部吸收，时间能量也达到了620年之多，体质较之前又提升了近一倍。我感觉现阶段的丧尸已经对我造不成太大威胁了。我为了验证自己的体质，拉着妖姬进行了秘密特训。末日降临，所有人手臂上都出现了一个倒计时，一旦时间归零就会立马领盒饭。我则在第一时间就组建了美女团队，收割丧尸，获得了100年的时间。为了获得更多的物资以及时间能量，我们离开了别墅区，来到了山下。幸运的是，我们发现了一个大型的商场。景如，你留下来看车，有事用对讲机呼叫我们。随后我带着妖姬和五月向商场走去，商场的门是关着的，没有被动过的痕迹，看来还没有人前来。凭借我现在的体质，一脚就把门给踹飞了。这超市很大，物资也很齐全，我直接将一楼所有物品连带着货架全部收进了空间内。用了不到2个小时，整个一楼的物资就被我搬空了。我又到了2楼和3楼的服装区，直接将里面的所有衣服也收进了空间之中。虽然都是些夏装，
但是等寒流过去后就会迎来酷热天气。怎么了？白哥，有几个人被一群丧尸追着向我们房车这里跑来了，我该怎么办？待在车里不要出来，我们马上就到。当我们赶回去时，发现越野房车已经被一群丧尸包围了。一起上。这几十只丧尸对于我们三人来说也就是小菜一碟。一阵乱上，不一会儿我们便把丧尸清理干净了。你好，我是市警署治安大队的队长唐颖，后面两位是我的同事。唐队长你好。我突然感觉唐颖这个名字好像很熟悉，在前世的记忆当中，鼎鼎大名的射手女神好像就叫唐颖，据说在百里之外可取敌人首级，而这射手女神末世前就是位治安队长，正好和这些信息相符，看来我要想办法把她骗过来，不对是拉她入伙。你们真的很厉害，三个人居然可以轻松地干掉这么多丧尸，要不是我们有人受伤了怕给你们添乱，我早就下来和你们一起战斗了。你们有人受伤了？那位男同事不小心被丧尸咬伤了手，不过只是流了点血，没有大碍。他被丧尸咬伤，马上就要尸变了。你说他会变成丧尸？是的，这种病毒传染性很强，如果被丧尸咬伤抓伤的话，最多撑不过三个小时就会发生病变。话音未落，这个受伤的男子就变成了丧尸。别难过，我是在帮他解脱。这些天我们的同志已经都牺牲的差不多了，哎，你能把我们送到大学城里的警署吗？当然可以，我最爱帮助美女了。二十分钟后，我们顺利来到了警署大院，这里明显也遭受了丧尸的袭击，院子里还躺着满满一地被爆头的丧尸，警署大楼的门窗也都是破碎的，看来里面的情况也不容乐观。谢谢你们把我们送到这里，后会有期。小江，你先去休息吧，我去装备库看看还有没有弹药。你们在这守着，我进去看看。不是让你走了吗？你又跟上来做什么？唐队长，警民一家亲吗？我看你们人手不足，所以过来帮帮你。等确定这里安全后，我们就离开。想想我的战斗力不弱于他，唐颖也就默许了。随后我跟唐颖来到了地下一层，好在地下一层并没有丧尸。很快我们就来到了器械库，这里摆满了各种各样的武器。趁着唐颖不注意，我使用空间异能顺走了几把手枪，又将一些散落的手铐、警棍等能用得上的器械通通收进了空间之中。你偷拿我们的武器你会用吗？我去，谁还没个第一次，打一枪不就会了。呵呵，没有子弹你也打不了枪啊。没有子弹它也硬啊，倒一下你疼不疼？离我远点，容易擦枪走火。随后我们来到二楼继续搜索，突然从最里面的一间办公室内传来了丧尸的叫声，我们进去后发现里面站着一个身穿制服的丧尸，生前应该是个警员，而地上也躺着一个丧尸，只是普通着装。我直接上去一刀就将丧尸的脑袋砍去一半，丧尸也轰然倒地，看来是丧尸袭击了这里，然后这个警员击杀了丧尸，但是不小心被丧尸咬伤了，最后也尸变了。看来这整个警署是没有幸存者了。当我们正要准备离开的时候，突然听到有人呼救。喂，是不是救援队来了？丧坤爆发的第30天，我和警花唐颖斩杀完丧坤后正准备离开时，却发现了一名幸存者。李阳，你竟然还活着。唐颖，真的是你吗？你是专门来救我的吗？就知道你心里还是有我的。李阳同志，你活着我很高兴，但是请你不要多想。哎，那个胖子，这个车是你们的吗？我以叔叔的身份通知你，你的这辆房车现在被征用了。颖，上车，我送你回家。还有这几位美女，我爸是海城市总警署的署长李刚，如果你们愿意跟着我走的话，我会让我爸好好保护你们的。你敢上去试试？这时突然一只警犬跑了过来。大黄，你也活着的吗？太好了，这是我养的狗大黄。要不是看在你身上这身制服的面子上，我早一刀剁了你了。滚，离我们房车远点儿。好好，别冲动，我滚，我滚。唐队长，你接下来有什么打算？不知道，我的同志都牺牲了，我也不知道何去何从。不如跟我们回去吧，我们那里地方够大，床都给你铺好了，丧坤也被我们都清理干净了，先安顿下来再从长计议也不迟。听他说的我确实有点心动了，但是我总感觉他老色迷迷地盯着我，没安好心，
不过这么多女孩子愿意跟着他，那也说明他人品还是没问题的。唐队长，跟我们走吧，相信你到了我们那会感到惊喜的。你要跟我们回去的话，我可以给你做好吃的哟。不得不说，还是月姐最懂我的心。那好吧，那就打扰你们了，但是我想带着小江一起可以吗？当然可以了，正好我们紫金山别墅基地还需要一个安保队长，我看小江挺合适的。太好了。唐队长，你不能丢下我一个人啊，我们可是一个系统的同事。李阳，你真给我们丢人。你们先上车吧，我和他聊聊。把你手臂上的时间给我。我为什么要给你？为什么？因为你不给的话，我会打爆你的头。给不给？给不给？老大，我错了。我给，我给。怎么传？用意念传输给我，你自己只留十分钟。算了，好汉不吃眼前亏，先给他，等以后有机会我再要回来。随后李阳便把时间能量传输给了我。下辈子再见吧。你还想杀我？时间清零，你自己就会嘎了，根本不需要我动手了。回到别墅后，唐颖被眼前的景色震惊得合不拢嘴。月姐，今天晚上安排海鲜大餐，为唐队长接风洗尘。别客气了，开动吧。此时外面的人在经历着末世，而我们则在享受着这极具奢华的盛宴。饭后我将今天获取的晶体吸收后，时间已经突破了千年大关，这种体质差点把妖姬打成了重伤。小白哥哥，你现在体质太强了，要不你发展一下其他姐妹吧，我知道你心里一直想着呢。怎么可能？别以为我不知道，你对景如还有月姐，甚至唐队长你都有想法，我只是没拆穿你罢了。第二天还没睡醒，对讲机中就传来了小江急促的声音。白团长，不好了，别墅外面突然来了几辆大卡车，下来了四五十个人。看来这是有备而来啊。卧槽，娘们还真不少，这几个可比昨晚那俩强太多了。嗨，美女，饿不饿呀？我们这里有好吃的，放我们进去一定喂饱你们。就是啊，这么冷的天，要不要我们给你们暖暖被窝啊？老子看到你们身上可是热得很的。眼前这些人大部分都在30多岁，手里都拿着钢棍、砍刀、斧头等，但都是些普通武器。钱有权，居然是你们这群败类。唐队长，你们认识吗？他们是天钱金融公司的人，为首的那人叫钱有权，是那公司的老总。他们公司就是专门给大学生放高利贷的，逼迫女大学生拍婚照，甚至还逼迫还不上贷款的女大学生去出卖身体还债。这个公司可谓是臭名昭著。唐队长，咱们还真是有缘分，不过我得劝劝你，这都啥时候了，你还惦记着原先那点破事。依我说，你们不如把门打开，加入到我们这里来，原先不愉快的事情咱们一概接过，我保证以后让你们跟着我吃香的喝辣的，如何？就你们这群败类，你们配吗？唐队长，不瞒你说，看到我身后的五辆箱货了没有，里面全是各种食品和物资，我们可是搬了一座小超市，足够我们生活一段时间了，只要你们放我们进去，我可以养你们。那个胖子，你是这里的老大吧？你自己把门打开，我让你做个二把手怎么样？不怎么样。敬酒不吃吃罚酒，那就别怪老子不客气了。钱有权突然抬起右手，一道光芒闪过，大门应声打开，这锁链竟然被他徒手砍断了。这钱有权居然觉醒了异能，还是极为罕见的金属异能，怪不得有那么大的底气。